中国全国人大就建立健全香港特别行政区维护国家安全的法律制度和执行机制作出决定，完全属于中国内政，任何外国无权干涉。英方对此妄加评论，横加指责，粗暴干涉香港事务和中国内政，中方对此表示强烈不满和坚决反对。我们已经向英方提出严正交涉。英国同香港的历史联系源自侵略殖民和不平等条约。英方还妄称香港国安立法为专制立法。所谓专制一词，正是英国曾经对香港进行的殖民统治的真实写照。恰恰是香港回归以来，香港居民享有前所未有的权利和自由。我们倒要奉劝英方悬崖勒马，摒弃冷战思维和殖民心态，认清并尊重香港已经回归是中国一个特别行政区的事实，恪守现国际法和国际关系基本准则，立即停止干预香港事务和中国内政，否则必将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脚。